奶，这上午了，咱做啥饭吃？想吃手擀面条了，下面条吃。管，那我第二擀面条的，咱今个吃面条哈。啊！我铁大爷，你也会擀面条吗？你说的真的假的？我啥不会？你再要我老师。铁大爷，小天牛。你给我放点肉啊喂！啊，管，那我知道了。啊！我铁大爷，你叫谁了？你刚叫啥？叫你小天牛。谁叫小天牛？你天文啊，叫小天牛。我姐，你说实话，你可不可以我来我不就叫铁大爷了吗？你可不可以擀面条？你让我看看呀，我啥不会？你能的很，能的都剩牙了。我说姐，这样拍了你，你的牙都是些大牙子。我都不想打你，我跟你讲，打不过你了，主要是现在。要是能打过你，你早该被100回了，我跟你讲。那以前小时候你没少打我呀，我挨你打还爽吗？小时候我也打过你。咱俩因为一点辣条打狼群了，你忘吗？小时候不出息呗，我好不容易攒钱买的辣条，你给我吃了，我还我打你了。成天搁家在那小时候。俺姐不让，现在啥都会了。这不都是结婚的结婚的意义吗？结婚的意义不都在这里边了吗？那不是那样说的，现在结婚的小闺女有好几个，有好多都不会做饭的，你这啥都会。啥会都学了呀，你不做饭咋弄？没人做也不然呀，对嘞。贤妻良母。真的，我搁家时候真不会做饭，咱爸都说我，你看你姐都结了婚，擀面条也会了，炒菜也会了。以前我都不会擀面条子，擀不成，现在啥都会了，没我不会的。好了，和好了，搁这醒10分钟，饭娃子。这擀面条也得行。家都这醒了好吃，你啥都不能看，都没做过饭。这大爷。上外边好几个葱园，咱得种的葱走，5公害的。你看，咱奶种的葱多好，该农村都是好。想吃啥自己种的，吃不完。你跟那好那些。还没打农药。今天，看，我还给好。起错了，管上。咱养的，你看咱养的东西好了，养的也好。长得配菜，咱奶喜欢吃肉，多长的肉。你喜欢吃肉真的？你又喜欢吃肉？你做面条子，你应该给做啥？你给他长那些东西。多长菜好吃，你知道啥呀？切肉，菜切好了，估计面该发了。该发了耶！你看看呀，真是哪来了，姐，你真不让你。你倒夸我。煮法都有些专业哈。我这样都关了。关了吗？切上。中间两边。你真会擀哈！擀给好看。擀的不糟不糟。来，这我得多吃2碗。这不是怪对了吧？关。烧锅起锅。起锅烧油。这肉下锅里。这饭店放锅里边。你看。这火得多辣眼，放在哪个锅站这儿？下一舀的水，盖上盖儿，等滚了，弄完下面条了，水开了。我姐你真不让哈，啥都会，看着都好吃。让你多吃2碗哈。
对吧？你都是比咱奶头目，要咱奶又该服脑粉了。够开了。开面条吧。一样的。刚到。好。数嘛嘞？你要给数，好吃的很。让奶盛完。做好了。看着好吃哈。可好吃。好吃。现在奶尝尝可好吃。奶做好了，给。你做好了呗？啊，你能啊？尝尝看可好吃。好好。真香！哎呀，奶可好吃啊！好吃，好吃。那肉炒的还烂。小妹好吃，奶我给你做哈。啊。